其实有一件事一直放在校长心里，就是我觉得你们实在是假的可以。三年前你们刚走进来这座学校，想到未来你们全都只知道笑。三年过去了，你们也大喊了，从屁孩变成大男孩和女孩了。其实有一件事一直放在校长心里，就是我觉得你们实在是假的可以。明明觉得上学很无聊，生活很单调，却又喜欢给鬼给怪，想要获得荣耀。为了顺利毕业，当然需要走成绩，却搞得你们所作所为都是为了成绩。从此以后叫你往东，你不敢往西，以为一模一样可以获得别人肯定。装乖的像你，要搞你也多理性交易，未来你爱多把地，很多路鸟在有没有追雷去。装乖的像你，要搞你也多理性交易。好，装乖的是什么，吃自己的路也是教育。这些家伙要你闭嘴，要你乖乖听话，不是我们强大，而是我们比你害怕。你爱真正听到家己心内演音的声音，只要你认同代志，对得起自己的良心。爱你所爱，不管面对任何阻碍，反正人生总得面对一连串的挑战。爱你所爱，诚实面对自己的责任感，为双眼 L 你勇敢去闯关。